我们看这一题，他说这个三角形 ABC 中啊 ，AB 跟 AC 一样，所以等腰三角形，角 A 是90度了，所以这是个等腰直角三角形，所以它底角是等于45度，这是45度了，这个也是45度，然后他说现在说 BD 是角 ABC 的角平线，所以这是22.5度了。22.5度，这个当然是22.5度。且与AC 就 BD 跟 AC 交于 D 这一点。好，那么他说这个现在 C 到达直线 BD 的距离是1，这距离这直角。那他问说BD 等于多少？这 BD 叫 x 等于多少？好，这怎么做呢？这个我们知道这是22.5度，所以这个这也是22.5度了。这两个三角形相似，因为这有个对顶角，这90度，所以这个角跟这角一样。这个也是呢，这也是呢25度了，25度，不是25度了，22.5度了，讲错了。这也是22.5度了。因为这个角跟这个角一样。那22.5度的话，那这个边知道的话，我就可以知道这个边，因为它的比例是固定的。好，那我现在来求这个比例我现在我们知道呢，这个一个等腰直角三角形，这如果是一个45度的话，就等腰直角三角形，这是1比1嘛，那这比根号2。那我现在怎么给它做延长线？我取这一段根号2，那这也可以构成一个呢等腰三角形，构成一个等腰三角形。好，那这个是45度嘛？既然等腰的话，所以这两个角度一样，这两个角度加起来是45度了，所以这个就是这个就是22.5度。好，那我们来算一算这个22.5度它是两股的长与斜边长的比。小股的比大股的，这是1比上多少？1加根号2。比上这斜边，这斜边多少？斜边就是这个平方嘛，加上这个平方，1加根号2的平方嘛，然后开根号，这多少？这是3加1是4，4加2根号2，这是1比1加根号2，比上多少呢？根号4加多少？4加2根号2，这样子。好，那这样子以后我就可以知道说这一边比上1，这个叫做 A 好了，我叫 R 比1等于多少呢？等于是这一边斜边是这个根号4加2根号2，比上大股，大股是1加根号2，然后给它有理化的话就变成变成是4加2根号2，再乘以多少？根号2减1我上下给它乘以根号2减1嘛，底下是1，上面乘以根号2减1，那我这个把它乘进去的话，就会给它开根号，再给它平方。这里面多少？里面是3减2根号2。3减2根号2乘以4加2根号2等于多少？就等于根号3是12嘛，12减多少？42得8，所以这是4。交叉项的话知道是负8根号2加6根号2，所以是减2根号2。所以这 r 是等于多少？这段 r 的话是多少？是那个4减2根号2，4减2根号2。
好，4.2根号2以后，那我就可以算出什么呢？算出这个来，这个算完以后，我们现在要算出 x， 那这如果是 x 的话，那这个应该多少？这 AD 应该多少 ？AD 哈，AD 比上 x 等于多少？等于小骨比比斜边啊，小骨是1嘛，比斜边4加2根号2，那 AD 就算出来了。AD 哈等于根号4加2根号2，这个是。好，然后呢，这个是根号4加2根号2，分之 x。那这个加起来的话，这个加起来跟这一段一样。那这一段多少？这一段？这一段是多少 x？ 这个 AD 哈 ，AD 比上 x， 等于大骨比斜边嘛，大骨是1加根号2，比上多少？4加2根号2，所以 AD 多少 ？AD 是根号4加2根号2，分之1加根号2x。好，那我解一个式，这边跟这边一样嘛，因为等腰直角三角形。好，那所以我就晓得哈，这个加这个，根号哈4加2根号2，分之 x， 加上根号4减2根号2，等于多少？等于根号4加2根号2，分之1加根号2x。好，我把这移过来，移过来以后就得到了，得到根号4减2根号2，等于多少？一个 x 消掉，所以剩下多少？4加2根号2，分之根号2x。好，那 x 就算出来了。x 等于多少呢？这个乘以这个除以这个，根号2分之多少呢？4加2根号2乘以根号4减2根号2，这样多少？这样是根号2分之多少？里面相乘的话就是16减掉呢8，12的8，好，所以哈，变成哈里面是多少呢？等于8，哦，4是16嘛，16再减2根号2的平方，2根号2的平方是8，所以上面这是8，所以是根号4，所以答案是2。所以 BD 的长度是2。